小明跟妈妈讲母亲节的时候，妈妈，母亲节买个吸尘器给你，你就不用这么辛苦扫地了。妈妈讲不用，这是浪费钱。小明讲，不然买个洗碗机给你吧。妈妈也讲不用，浪费钱。小明讲，那妈妈想要什么我买给你。妈妈讲什么都不用，这些事平常你爸爸都做得很好，不用操心。真的。